半笑面烧饼该怎么做？如何和面？为什么做出来皮发硬不够脆？今天这个视频就跟大家分享一下关于制作它咱们需要注意的地方。欢迎您的观看，大家好，我是老莫。很多朋友说做半笑面的烧饼容易出现皮硬里面熟不透这种情况。今天这个视频呢，就详细的跟大家说一下关于半笑面烧饼咱们如何制作，以及制作时咱们需要注意的地方。半笑面又叫半发面，咱们做之前先要和一个老面，这里准备100克面粉，1克酵母，面粉呢用的是中筋粉，然后水70克。水温要求不是很严格，只是咱们冬天用的话，咱们要用温水来制作，这样咱们冬天它发酵的速度就会比较快，而且呢它的酸度就很容易出来。因为老面需要长时间的去发酵，发酵之后呢，它出现这个酸度才能达到咱们想要做到的预期。还有一点，做老面的时候水量一定要稍微多加一点，面稍微和得稀一点，这样它发酵出来的状态也会比较好，做出来的效果呢自然会发酵的更好一些。老面拌好之后呢，咱们直接放起来发酵2个小时左右。发好之后呢，就像画面中这样，咱们揭开之后呢，能闻到一股淡淡的酸味儿，然后搅拌一下呢，它就恢复原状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准备160克面粉，咱们跟老面的数量是相等的，然后直接把老面倒进干面粉里，稍微搅拌一下。再加15克虾皮来增加鲜味儿，然后再准备50克水，水量不需要多，因为老面本身很稀，咱们水加多的话更稀，咱们后面制作就会比较难。面和成团之后，它的状态呢是有一点偏硬，咱们放起来再发酵个15分钟左右，让它软下来，让面筋彻底的放松下来。再准备30克食用油，加入胡椒粉、盐、鸡精，简单调味。假如想吃甜味的，咱们可以放上豆沙或者是莲蓉。再准备面粉20克，直接和油搅拌在一起，这样一个简单的油酥就做好了。油酥呢，千万不要做得太稠，稍微稀一点点就可以了。面团醒好之后，放在案板上揉制排气。这一步呢，不需要揉制很长时间，咱们简单的揉一揉，再用擀面杖擀成饼状。擀的时候尽量给它擀得薄一点，这个薄厚度呢尽量保持一致，这样咱们做出来它的分层效果就会好一些，还有一定的发酵空间。擀好以后，就像咱们画面中这样，大概0.5公分左右厚，然后直接把油酥倒上去，抹上油酥就可以了。抹油酥的时候一定要把边边角角全部给它抹匀，这样味道才够均匀，因为油酥里面添加了味道。最后呢，咱们直接卷起来。卷好以后稍微搓一下，咱们就可以下剂子了。剂子的大小呢，大概在60克左右，不需要太小。接着要把所有漏口的地方给它捏上，主要是让油酥不漏出来。如果说油酥漏出来，咱们烤的时候呢，烤盘上也会沾上油酥，清洗就比较麻烦。然后咱们捏好之后，把两边压到下面，捏的稍微薄一点，不要太厚，不然咱们烤出来呢，那一层是很硬的。然后直接压扁就可以了。这样呢，一个完整的生坯部分咱们就算做好了。做的时候唯一要注意的就是不要让油酥跑出来，捏的时候一定要捏紧。这样做好之后呢，它的样子也会好看，表面不会有点乌乌黑黑的样子。接着用擀面杖擀成长条形，就像做牛舌饼一样，直接擀开。擀的时候呢，不需要很薄，大概有个1公分的样子就可以了。饼坯擀好以后，咱们可以准备一点糖水、蜂蜜水、自来水也可以，然后直接在表面给它抹一下。再准备炒好的白芝麻，然后直接把饼放在上面，沾上芝麻，在案板上抹一下，这样它更平。半笑面的烧饼生坯部分，咱们就算全部制作完毕了。接着咱们还要盖上保鲜膜，稍微松弛个4-5分钟，预热一下烤箱。预热烤箱用200度，上下火都是200度，如果单火的话，直接200度就可以了。然后把生坯直接放进去，烤的时候用200度继续烤18分钟。半发面烧饼咱们就做好了。
做好以后呢，它里面是一种软的状态，外皮呢很脆，咱们吃的时候呢就能清晰的感受到。咱们在家里面做的时候，唯一要注意的就是老面一定要发酵的有一点点酸味再制作，这样做出来呢，它里面的松软度就够，外皮也够脆。再有一点，咱们加水的量要稍微多一点，不要太少。太稀的话，咱们做出来之后，它表皮就很干，吃起来干巴巴的也不好吃。喜欢吃这种烧饼的朋友，可以在家里面按照这种方法尝试一下，记好咱们说的这些，做起来其实很容易。今天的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再次感谢您的观看和支持。如果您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帮忙点赞加个关注。如果您有想说的、想学的，或者是不清楚的地方，都可以在视频下方告诉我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。